下来讲一讲韦洛克拉丁语第一课。它讲的是动词第一和第二变位法动词，还有现在时主动态的不定式、支撑式和命令式，还有翻译。这好像听起来很复杂的样子，其实这是第一课还是比较相对比较容易理解的。呃，第一个它讲的是动词，就是说在一个句子中描述主语、活动或存在状态动词 verb 源于拉丁语 verb word，可以说是最重要的。所以说学好拉丁语最好从考察这一类词开始。和英语一样，其他词类还包括名词、代词、形容词、副词、介词、连词、感叹词等等。然后他说和英语一样，拉丁语动词也具有以下5种特征：就一个人称 persona，person 就是主语，即从说话者的角度看，动作执行者或者是在被动的情况下动作承受者。在英语里就是第一人称是 I， 就 we 什么的，第二人称 you， 第三人 he she it they 什么的。然后还有数 numerals， 这个就英语是 number， 就主语的数目，一个或者是多个。然后还有时态 tempus， 就英语是 tense， 那这个说是动作发生的时间。那拉丁语有6种时态，现在时、将来时、未完成时、完成时，或者是那个将来完成时，还有过去完成时。那个还有语气式，就 modus， 就英语是 mood， 它就是指示动词动作或存在状态的方式。就像英语一样，拉丁语也有直陈式，就陈述事实的那种，或者也叫陈述式嘛。还有命令式，就是英语相当于英语里祈使式。这2种语气我们在本课中有介绍。还有那个虚拟式，那个最后还有一个语态 vox， 就是 voice。那它就是对于及物动词而言，只是主语是执行动作还是承受动作，就是主动语态还是被动语态。那他这里讲一个动词变位啊，就将一个动词进行变位 conjugare， 它就 join together， 就是说根据人称、数、时态、语气、语态的不同，列出动词的所有形式。他这里举个例子，就是说英语的 to praise 的现在是主动态，直陈式变位，就是I praise， 就 we praise， 第二人称 you praise，you praise， 第三人称 he she it praise or they praise。就是在这6种形态中，有5种形式人称和数英语中需要由代词 I、you、we、they 来确定。只有在第三人称情况下，代词才可以省略，因为借助特殊词尾就可以表明 prizes 就是第三人称单数。就其实他的意思就是说，你那个不同的人称在那个做一个动作的时候，它那个动词的词尾变化，就是能够表示他做动作的人。所以有时候你其实不看主语也可以知道他是谁在做动作。他这里就开始讲拉丁语人称词尾，就说拉丁语可以通过人称词尾，在所有的6种形式中清楚地显示动词人称数和语态。那相比英语而言，英语就只能是在第三人称单数中显示。这样一看，可能是觉得英语比较简单，但是，你反过来一想的话，其实拉丁语它每一个人称都有不同的变位的话，这样其实是相对来说比较精确。那其实各有利弊吧。他说，由于这些人称词尾经常会遇到，就最好是要把它记住啊。按照第一人称就是 o 或者 m 结尾，对应于就 I， 就是如果我发出那个动作，那个动词的词尾就是 o 或者 m。然后第二人称就是如果是第二人称发出的动作，那个词尾就是 s。第三人称就是 t 结尾的。然后是复数第一人称是 mus， 第二人称是 tis， 第三人称 nt。不过你这样子看起来可能很抽象，比较难以理解。但
下面你那其实这种例子多读你就比较容易理解。你这种要大声朗读，朗读出来多读，你就容易记住了。它现在就是有个现在时主动态不定式，然后现在时词干。他就举个例子，这个就不定式。他突然讲的那个，一个是就是英语里那个不定式，就 to praise、to advise。他举两个例子，那拉丁语它词尾就是一个是 are， 一个是 ere。这个是 laudare to praise，monere to advise。那下面这个把后面 re 去掉，它其实就是词干，就是它这就是单词原本的意思，就是表示单词意思那个词干，那后面其实只表示人称的，所以他说改词尾，我们就可以那个知道它人称。比如说你在 laudar 后面加个 s， 就 laudas 就是 you praise， 因为 s 它前面说了，就是代表那个第二人称的那个，所以它就是你赞扬。那个 monemus， 因为 mus 那个词尾是那个第一人称复数，所以它就是代表我们那个建议 monemus we advise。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得到一张词形变化表。那个词形变化表呢，它就是可以总结出来各种变化形式。然后他说，就像我们今天学习英语一样，古罗马人也是借助一些直接方式，从父母那里或者从他人日常交流中来学习各种曲折变化形式的。但然而由于我们缺少这种自然拉丁语环境，而且通常是在较晚时才开始学习拉丁语，时间不够充裕，所以尽管通过分析词形变化表来学习拉丁语有些死板和乏味，但一般认为这是最有效的学习方式。所以如果其实任何语言，其实最好还是能沉浸在那个语言环境中学习，这样会比较有趣，而且学的会更好一点。其实拉丁语学了，好像口语很流利人也不是很多啊。这个拉丁语作为一种可以说是一种死掉的语言吧，那这个大多数人即使会的话，也是那种阅读或者写作，其实写作也很难，能阅读会已经不错了。然后他说，在记忆所有词形变化时，一定要大声朗读，有助于视听啊。他说，好，现在就是下面几个例子，就是关于那个动词变位的，就是首先就刚才那个单数，你看这个词尾就是 ost 结尾，还有那个复数就 mustrisnt 结尾，这都是刚才那个代表人称的那些结尾啊。就我来读一下吧。Lord, I praise, I'm praising, do praise. Monel, I advise. Laudas, you praise, are praising, do praise. Mones, you advise. Laudas, he, she is a prize, is praising, does praise. Mones, he advises. 就诸如此类。然后之后复数就 laudamus 就 we praising do praise。monemus we advise。laudatis you praise are praising do praise。monetis you advise。laudant they praise they praising do praise。monads they advise。就是说，它这里叫我们注意一下，就是拉丁语现在时、直陈式、主动态形式就只有这些，而我们可以根据语境把它们翻译成一般时、进行时或强调句。就例如 melodants 就可以翻译成 they praise me or they are praising me or they do praise me。事实上它那个这里好像说没有那个强调时态，但其实拉丁语还是有时态，就后面几课会提到。那个词形变化表中的重音符号只是方便我们发音，它其实在拉丁语变位中不必将其包括进去，但长音符号却不能省去。在记忆词形变化或者对第一、第二变位法动词时，必须考虑它所指示的元音读音。
然后它这里叫我注意，在有些形式中，词干元音中并不带有长音符号，比如说 monel 和 laudat，这以下规则有助于解释这看似任意的长音符号。长音符号通常会变短，如果该元音之后紧跟着另一个元音，因此是 monel 而不是 monel，或者词末 mrt laudat 不 laudat 是 laudat 不是 laudat，或者是处于任何位置 nt 或 nd。那对于第一变位法的的变位法动词，这个词干元音不仅会变短，而且还会用 o 来缩约，在第一人称单数中完全相似，所以是 law 不是 law do，反正差不多。这个还要讲是现在时主动态命令式，这命令式用于发出命令，就和英语里祈使句差不多。单数命令式的形式与现在的实词干相同，就复数命令式则只需要给现在的词干加上 te。那他这里举个例子，就是说第二人称单数那个 lauda mone， 它这个它复数的话只要加 te 就可以了 laudate monete。比如说那个 advise me 就是 moneme， 然后 save me 就是 servateme。然后其实阅读和翻译对于拉丁语来说也很重要。那么它就是说，一个比较应该注意的一点就是说，如果动词词尾是第一人称或者第二人称，那么主语就已经知道了。但如果是第三人称，那么需要寻找一个能够做主语的名词。那么主语、宾语、谓语是常见的结构，这个叫主宾谓啊，很神奇。不过话说古汉语好像也是主宾谓啊，好像日语也是主宾谓啊。反正就理解一下吧。他们反正就是我吃饭，我饭吃，这和日语有点像。但是这可能是人类的一种天性吧。虽然我们现在大多数语言可能都是主谓宾的。然后现在他说，如果你已经记住上面词形变化，那就看练习吧，阅读和翻译。bonam 等等，好，有点读的不对啊。bonam fortuna， 还有词汇表。这个词汇表的话，来读一下 me 就是我，这个要不我放音频吧。me quid nihil non saepe si amo amare amavi amatom amabote cogito cogitare cogitavi cogitatom debeo debere debui debitum do dare dedi datum erro errare erravi erratum laudo laudare laudavi laudatum moneo monere monui
monitom, salveo, salvere, salve, salvete, servo, servare, servavi, servatom, conservo, conservare, conservavi, conservatom, terreo, terrere, terrui, terretom, valeo, valere, valui, valiturum, vale, valete, video, videre, vidi, visom, voco, vocare, vocavi, vocatom.这其实看一下这个拉丁语那个单词和现在英语还是有点像的，它那个 nihil 就是什么 nothing 什么啊 quid 英语里好像没有这样的东西，但是什么好像法语吗？还是西班牙语？好像就是 what 好像是就是 quid 吧，我不太清楚。me 这个很明显就跟 me 一样，那虽然这个一个是主语一个宾语，但是其实也是有关联的。还有那个 no 也是现在依旧在使用，还有 amo 这个爱啦，它那个 to love like 这个在很多那种拉丁语系语言里面还是有啊。就是感觉看到这个 am 开头的，基本上感觉猜都知道是和爱有关的，感觉都8、9不离十。这个就是你看 cogitate 什么的一样，还有这个很明显 error 就是 error 就是错误什么的。这个呢有点 tricky。我们英语里读 video 啊，它叫 video，就拉丁语里面 w 发那个 v 发 w 的音。那下面来看一下句子翻译。这个第一句啊 ，labor me vocat， 那个猜一下 labor labor 就是跟那个英语里 labor 是一样的，就是工作啊，其实这就是什么劳动什么的。那它这个东西，你看，这个既然是 t 结尾嘛，那个那肯定是那个主语肯定是那个第三人称单数吧？那你看看哪个比较像主语啊？那肯定是，因为按照那个刚才他说 SOV 的那个主宾谓的语句，那第一个先是主语，这个最后是谓语，然后第二个才是那个宾语。那这样的肯定意思就是说，那个是 labor calls me， 就是那个工人叫我。那看一下第二句 mon me amabote si era， 这个它后面应该标啊，没有标，但上面写了，就 amabote 它是一个意点，就你如果按字面翻译的话，就是什么我爱你吧，好像是，但是它实际上是 please， 就是请，差不多一个敬语啊，类似于。
就是那 Monet me 刚才应该有提到 advise me，那 C 单词里面有就是如果 error 犯错，那就是说如果我犯错了，请大家提醒我。但其实语序可以不调，只是我中文的话方便理解，还是 if 放到前面去。其实英文最好还是翻译成 Please remind me if I'm wrong。第三句呢是比较 tricky 的一个比较搞的一个句子，它那个 Festina Lenten，但我觉得这句话其实说的很不错，就是字面来说好像是慢慢的仇恨，只能翻译成，但实际上这个也没什么办法。那它其实意思就是欲速则不达 ，make haste slowly。而且这句话很有名啊，奥古斯都说的。然后接下去 ，Laudas man, compent man。这句话也比较好理解，因为这个是那个 s 结尾，这个 laudas 肯定是动词吧？那个就赞扬，那个 s 结尾就说明是你，就是相当于第二人称，你赞扬我。然后这个 nt 结尾呢是他们，相当于这个动作是他们发出来。那这个是什么意思啊？他后面说了是 to blame、censure，就是相当于骂，就是你们表扬我，就是你表扬我，他们却骂我。就是英语翻译就是 You praise me, but they blame me。下面一句 s y p a Pachycamus， 这句话，看那个 muse 结尾，那就是放出这个动作是我们，那个 Pacuca 那后面去 to sin 就是去犯罪了，就是说，那 Saipan 呢，它是经常的意思，相当于 often，就是说我们经常犯罪啊，是吧？差不多，就我们经常犯错了，然后就是说 we often sin，英文的翻译就是。那第六句呢 quid debimus cogitare， 那刚才提到那个 re 结尾的是不定式，那就是去知道、去认知那 debimus 是什么呢 ？debimus 其实刚才应该词汇表有，应该就是应该什么要去什么，就 to ought must。所以那 quid 是 what 的意思。那这样我们应该去干什么？我们应该去思考，我们应该去思考什么呢？就大概这个意思。的第七个要好一点，这比较好理解，就是 conservate me， 就是救我save me， 就是那个命令式吧。这个第八句 rumor wallet， 这个 rumor 就谣言嘛，跟英语的 rumor 是一样的。那这个 wallet，它这里写是 to fly， 那你可以把它解释成谣言满天飞吧。反正我觉得中文这样子解释可以，但英文的话，它标准是翻译成 rumor， 也是 rumor flies， 丑事传千里嘛。好像丑事传千里比较合理一点。就是第九句呢，它 man no amat， 他说，这个 amat 那个反正 t 结尾，那肯定是主语是他，所以这个 man 肯定不是主语了，那 man 肯定是宾语了。那他这里 no 就说明那个人不喜欢我，就整句话意思是他其实不喜欢我。下面一个 nihil me terrent， 这个比较好理解吧，就是 terrent 这个 t 结尾那是他这个 terrent 是恐惧嘛，是他使我不感到恐惧，就
没有东西能让我感到恐惧。那其实 nihil 就是说是这个，其实使我恐惧的东西是不存在的。那个这个啊，第11句 Apollo me saipe sahrawa， 这个阿波罗啊，那个这一看那个 T 结尾嘛，那肯定主语是阿波罗，因为阿波罗才有可能是他，我不可能是 T 结尾的。那所以是阿波罗经常来救我 s a i p e 经常的意思。那个第12句 so wet quid videtis nihil videmus， 这是什么意思呢？ so wet 是再见的意思。那 quid videtis 呢？那 videl 我们知道是看的意思 ，videtis 就是那个你看到什么？因为 tis 结尾那个是第二人称复数啊，那所以他问是你们看到什么？然后这回答呢，那又是我们，那其实就一问一答，就我们你们看到什么？哦，我们什么也没看到。下面一句 Saipan nihil cogitas， 这个你们经常知道些什么吗？tas 就是你们嘛，那个经常知道些什么呢？下一句 Bistas quitodas， 这个 bis 他告诉你 twice 就2次，但其实这句话我也搞得不是很懂啊。他意思说 ，if you give quickly, you give twice， 就是如果你动作很快的话，你可以给我2次哦。其实还可以理解，就是如果这个 does 就是你给我，然后 quito 他就说 quickly 就是你很快的话可以给我2。虽然我本意不知道什么意思，但句子可以这样翻译啊。那个下一句 si vales valeo， 这个还比较好理解，就是如果你好的话，我也好；你好，我也好了。friendly sentiments with which Romans often command the latter。好了，那个拉丁语的翻译工作结束。那这里还有英语翻拉丁语。What does he see？ 这个呢，你看 what 这其实很简单 ，what 就是 quid 嘛。那 see 呢，那只有 without 那个 without 那个词根。那你要让他看见的，那就是加个 t。那所以拉丁语应该是 quid without， 就是把那个video 那个单词那个 o 去掉，改成 t 就可以了。然后下面一句 they are giving nothing， 这个其实翻译出来也很简单，就是说你要让 they 来给，那个给的话就是这个词 does，反正是一个，但是你要把它词尾改成 nt， 因为是他们嘛，他们没有给你什么东西，那就是 nihil dant。第18句 you ought not to praise me， 这个呢，就是主语是你们，所以结尾就是要是那个 s 结尾，但是这样的话，感觉动词有2个，一个 ought 是不是动词？我也搞不清楚。那它标准答案是 non debes me lodare。那19句 if I error, he often warns me。这句应该比较好理解 ，if I error 就直接可以翻译成 see error。那后面 he often warns me， 那也直接翻译就是 Saipan monads。那么讲下一句 if you love me, save me please。这个也可以直接翻译 if you love me, si me amas, save me。
这个但是按照拉丁语习惯是习惯把那个 amabote 就 please 放在中间，然后最后说 servate me。好了，下面这个文选，听一下音频啊。Chapter 1. The poet Horace contemplates an invitation. Maecenas et Vergilius me hodie vocant, quid cogitare debeo, quid debeo respondere, si erro me saepe monent et culpant, si non erro me laudant, quid hodie cogitare debeo.那么这个是 ant， 就是跟英语里 and 的意思一样，就是和语啊，就是其实法语里应该也是这个吧。好的，那这两个人呢，这两个我看一下，那个好像是这两个人叫我嘛，然后。他这里是说呢，这两个人啊，就是今天叫了我，这个就是今天。那我应该怎么想呢？那我应该怎么回应他呢 ？Qui debeo respondere。那如果我错了呢？如果我错，我是经常。他们是经常经常提醒我呢，还是责备我呢？如果我没有错，那他们就赞扬我。那所以我该怎么想呢？这个好像还赫拉斯写的，很神奇。还有欢乐拉丁语，我用拉丁语。那就是 Sowetes。在本书中，每一个结尾都会有一些拉丁语的花絮，希望大家能够很快乐啊！通过这些，他这有几个表达，就是说 Sowetes discipula or discipulae， 就 Hello students。就啊和 a 分表示男生和女生，那种男学生跟女学生嘛。Sovet discipulae and discipuli， 就是说女生的复数和男生的复数，这两个分别是 Hello students。Sovet magistere or magistra， 这个男老师或女老师 Greeting teacher。So 下面是 valete discipuli et discipulae vale magister， 就是 goodbye students。下一句 quid est nomen tibi， 就 what's your name。还有就是 nomen mihi est Mark， 就 my name is Mark。或者取个拉丁名字啊，那我刚才这个应该读 Mark， 拉丁名字才是 Marcus。然后他说有许多拉丁语单词原封不动进入英语，其中 labor 只是其中一个，而 rumor 还有 video 也是。但 ammo 的意思不是 bullet，bullet 是子弹吗？好像是。amat 意思也不是 small rock， 是要防止闹出笑话。这里有一个表达就是 terrible jokes。Yoki terribiles valete。好的，欣赏一下美丽的图片。Model of Rome in 4th century AD， Museo della Civiltà Romana， 就 Rome Italy。好的，第一课就这样结束了。